的冰岛美综合报道，此次谢金燕变脸回归演艺圈，一改神秘低调作风，还开通官方社群媒体账号，不时向粉丝分享百变造型，昨悄悄晒出最新短发照，再度创下个人的时尚新高度。谢金燕剪去一头招牌飘逸长发，花蕾写下短发新帽子，时尚新高度。只见她发尾剪刀锁骨，身穿米奇图案的灰色上衣，戴助镜面墨镜，头顶套上黑色名牌皮带，还把带子提拔巧妙挂在耳朵，全身打扮童趣和潮酷兼具。粉丝也留言表示，时尚的一种态度，姐姐就是时尚最高境界的时尚教主。